今天来玩游戏内最稀有武器 AMR，这把枪只在沙漠的空投产出，使用的子弹是.50口径，一把枪就十发，蓝洞甚至连上子弹动画都没做，打完就可以丢了。威力方面比 AWM 大一点，不过除了胸腔部位，还是不能一枪打死二级甲。这把枪主要特点是打载具，三发可以打爆吉普，五发可以打爆装甲车，而且是唯一一个可以打穿装甲车玻璃的枪。这一举捡2把，做最奢侈的人。有车来了，我操，开了！别急，他有队友，别急，别急，补一枪，意思意思就行了，别补死。他哎，死了，这速度太快了吧？有车来来了，了！一枪一个胎，三枪冒火，他要炸了！哎，奢侈！我操，敢从这儿跑？还有一个是在飞车后面吗？还有个在哪儿啊？啊？不是一个在队的？下面，就在下面。奢侈！下哦，下面有人啊，都跑进来了。啥时候跑进来的？就哎，帮把我人把放这车开上，我车里还有一把枪呢。我。AMR 这手感有点怪，既不是连狙，也不是专狙，反正就是很奇怪。不过刚刚那种角度的话，换别的枪也不会太好打。哎，有车有车有车！这不停车捡空投，我就十发子弹，这次我舍不得打了，看能不能停不停。哎，下停了，车了。停了，打倒一个，当场打倒咱就补啊。打倒一个。打两个了。停下来，别动了，拉人。完了！哎呦，开了！我操，只有三发子弹了，不禁打。来，对一发。放心，我手里拿的是 VSS，不会打死你的。打中了，打中了，那这是忘却。没子弹了，弹药消耗殆尽。左手边的。等一下，先找到人再打吧。就前面就连着。啊！没看路，都在这儿，都在这儿，都在这儿。我这边掉的很长。先回血，算了。哎。新冠还没有完全好，总觉得有一点懵。大家动动小手，点个免费的赞吧，这个对我很有帮助。拜拜。